Fitness Semmelweis 第一位推广洗手观念先驱是他，当年却被医界抨击。Google 用洗手六步骤动画向他致敬。Ignaz Semmelweis 是一位匈牙利妇产科医师，1847年3月20日成为维也纳总医院妇产科的住院总医师。在19世纪时，许多孕妇因感染产褥热死亡，他发现产褥热是因接生人员的手或器械受到污染，接着传染给产妇引起的败血症。之后他便倡导接生人员要先用漂白粉溶液洗手，没想到产褥热的病死率大幅下降，他被称为是母亲们的救星以及感染控制之父。由于当时都没有洗手消毒的正确观念， Ignaz Semmelweis 的举动反而冒犯了接生不洗手的同行，让他受到许多医生的抨击，甚至因为不断被打压而崩溃送进精神病院。在一次试图逃跑时被警卫毒打，2周后伤口感染死亡，终年才47。